第二题，若甲乙两灯泡两端的电压分别为 V1、V2， 则电池电压 V 等于 V1 加 V2。我们看到甲乙两灯泡是串联，串联的时候总电压等于分电压的和，也就是甲电压加乙电压等于总电压，也就是电池电压。所以呢，电池电压 V 等于 V1 加 V2 呢是对的，所以这题我们选的是正确。